Zombie Apocalypse。大家好，我是小米，今天来介绍一款有趣可爱的冒险游戏《恶果之地 Juicy Realm》，由 StateScan 开发 XD 发行，于2018年5月3日上架 Steam。原售价186，现折50%，支售93 NT， 共有3000多篇极度好评，折扣直到8月24日。作为这个未知领域的第一批探险者，你需要不断深入敌人的巢穴，打败形色各异的水果敌人，同时搜寻更多的装备来武装自己，并用收集到的资源扩建前哨站的营地。如果自己一个人无法抵抗植物大军，还可以找小伙伴一起组队合作，共同探寻这个世界背后的秘密。 Roguelike 元素，随机组合的场景，宝物、怪物，各具特色的武器和道具，独特的画面质感，丰富的细节表现，支持单人游戏和本地合作，共有8种职业供玩家游玩：植物学家、拳击手、忍者、雇佣兵、熊猫天团、苹果侠、猎人、机甲，各具特色的关卡，每一关的主题场景皆不相同。关卡魔王的外形很可爱。如果你喜欢这类的游戏的话，赶紧手刀加到愿望清单中。如果你喜欢这部影片，请帮我按赞并且订阅，你的鼓励与支持会是我继续制作的最大动力。如果你有想说或者想补充的，欢迎在留言区留下你的想法及意见。